金姐，啊！不要脸！你要来我不来，不用快快来！来，花不呀，今天上，今天上。安徽东开，北回水，学着菜花加香水，边一丛野玫瑰啊。花开盼天出蔷薇，出蔷薇。哦，秋勇啊，我等到啊吼。晚安啦，你要创啥？要创啥？要甲你讲话。讲几句话而已呀。你是老宅，我是查某囡仔，我们河水又不犯井水，我们有什么话讲？老在查某囡仔总袂讲啊。秋勇啊，我想要甲你讲几句啊，有啥物要紧呢？你这死老宅，你若阁学袂来吼，我是要大声叫。秋勇啊，拜托唔好叫啊，秋勇。我对你的心意，你敢真是一点点啊都唔知影？我不是你的肚子的蛔虫，怎么晓得你心里安什么心事啊？我这个奴才是为你做的呢。啊，据我知道呢，你是父母双亡，然后呢无处栖身，然后呢没饭吃，到这儿来混饭吃，才卖身到这里来。什么为我来当奴才？哎，秋勇啊，你甲我看，你看一下较清楚的。我敢真是无饭通食的奴才啊批吗？哇哈，你是差不多的老宅啊批，没什么了不起，有什么了不起？我大了不起，你唔知影，我讲互你听，我正是苏州的财主，名叫董必虎。我想吼，你是苏州的龙主。啊？是安怎讲我是苏州的龙主啊？你若是财主，哪有可能查某囡仔咧动脚动手，一点仔规矩都袂？哈哈，这叫做财主成风流啊！我看你是吼龙主成下流啦。啊？安怎讲？我是下流啊？你若是上流来讲，哪有人按迄个好球衫一直甲阮对，一直甲阮热，到这个东顶顶来？啊，毋是下流，我叫做什么？这叫做苗条淑女，君主好逑啊！哎，你若安尼啦，这叫做尊心不良，龙主下流啦。上流，下流，上流，下流，上流，下流，下流。好好好好，上流也好，下流也好，秋香啊，你的三笑真是害人何苦啊！哎，你怎么乱来？死小你的好球衫啊！阮当时一个虔诚的拜父，迄个当啊是啊。你对我的义气哦，表情你哎呦害我的三魂啊，规个上天啊，我是笑你啊，戆事情。无规无矩无正经啊！一次行动又搁野万成，地前地后啊，来的条我情啊！我这个小船啊哦。随后对迄个河中闺蜜话
用啊！你害我迄个气票哦，半空飞的，我是笑你啊，王子地亲像一只落汤鸡啊。我为你难担，这嘛无权利，三分气票嘛是为你啊命。我是笑你啊，太期待自作多情，第一阵哪来呀？对你并无半点爱，为我迷心呐，经过腐败。手用你三笑，加千金，我不管山崩地裂是大海桥啊，我为你痴情是不自风流做鬼，我甘心啊！你是去笑我，也是神经病，也唔盼早去求名医。名医就是啊，你这个树用啊刺，无你我的哦，鬼唔是的。你来救我，是无路用，手向袂晓做医生。我是领着迄个受事情，看到再世也无可能啊！你我几个又几千，你搁是杂的，阮嘛无可能啊！你若照死路，这唔答阮，我要去甲动手啊！哎，你想干什么？破灭人嘛！你想干什么？我想抓你啊！哎呀，救人啊！救人啊！唔通叫，唔通叫，我是苦求不得，只好如此。人伫讲啊，无掠是无通食，我就掠，哈哈哈！掠，掠着啊吼！你放手！掠都掠袂紧，着啊，搁放。你放手唔放手？你叫什么的啦？知唔知？啊！不要脸！不要脸！你真的不放？不放。你真的不放？亲家。啊！哎呀，我靠！我已亲像我甲面油，使我无法通头流。任你树香若无得到手啊，我浑身水骨嘛不罢休啊！真是活鬼来到店哦，叫我如何来为去？脑筋一动，急中啊生智，
山望，找一个偏僻的好地方。哦，要去倒位？好，你别急嘛。这个事情不能不急的。不，慢慢来，慢慢来。我告诉你，我们去一个地方，哪一个地方？跟我走，来。来。